嘿、大家好，欢迎来到区块生的 Crypto 节目。今天我们要介绍一个工具呢，让你不会再错过下一个有机会空投的二层协议哦。众所周知，去年呢，像是 Aptos 这类型的公链呢，就给了非常丰厚的空投哦。那其实呢，今年呢，二层协议 Layer 2呢，非常的受欢迎哦，包括像是 Optimism、Arbitrum 还有 ZK Sync 哦。但其实呢，还有非常多其他的二层协议，包括侧链哦，是值得去关注的。那今天我们介绍这个工具呢，就能帮助你做这件事情。是值得去关注的。那今天我们介绍这个工具呢，就能帮助你做这件事情。在开始之前，我要提醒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如果你不懂的话，就绝对不要碰。今天讲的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 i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it, please don't touch anything said today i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然后我们现在每一集呢都会做这个抽奖，只要达到这个5000的观看人数，抽奖方法非常的容易，只要去订阅我们的 IG。然后呢，订阅我们的播客，不管是在 Apple、Spotify 或是 Google， 然后把影片分享到各大社区哦。分享的这部分呢，就是我们抽到你以后呢，就会问你说，哎，你有分享到哪里？那今天的问题就是说，你最想要知道除了 Arbitrum、Optimism、ZK Sync 以外的哪些二层协议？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好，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工具呢，就叫做 L2Beat， 就是 Layer 2心脏啊。那它这个工具呢，追踪现在市场上有的知名的 Layer 2， 我刚刚查了一下，有些不知名的它还没有开始追踪，但是呢，知名的都有追踪，而且大部分这些知名的Layer 2呢都还没有发币哦。那现在整个二层协议呢，锁仓量大概是61亿9千万美金。很多人如果不知道 Layer 2是什么的话，可以去看币安学院这篇讲区块链第一层与第二层的扩展解决方案哦。基本上你可以想成以太坊呢，它就是第一层，还有比特币链就是第一层哦。那 Lightning Network 呢，就是建立在比特币协议上的第二层协议。然后呢，我们现在所常看到的，像是这个 Optimism， 还有像是 Arbitrum。都算是建立在以太坊上面的第二层协议哦。主要原因呢，就是以太坊呢，它现在每秒能处理的交易呢，还是非常有限哦。那要扩展的话，也非常困难。那如果呢，去更改以太坊这种底层链的话呢，会造成比较多影响，因为以太坊现在价值实在是太大了，非常多的资金锁在以太坊上面，上千亿美金哦。所以说呢，如果要扩容的话呢，最好的方式其实就是用 Layer 2， 那就是二层协议。那像 Arbitrum 呢跟 Optimism 呢，都是用这个 Roll Up 的形式哦。那这个方式的好处是呢，它快，然后呢，它验证的成本低，然后再来呢，它所有东西呢都是包在 Layer 2， 然后之后打包呢上传到以太坊的 Layer 1上面哦。那它要领取代币的时候呢，也会有时间限制，因为它怕说，会不会有一些验算错误，或者有一些作弊的情形发生。那我们下一次呢，会专门来介绍 Arbitrum 跟 Optimism 的差别哦。那很多人常会跟你讲说，Optimism 是 Optimistic Roll Up， 那 Arbitrum 是不是零知识证明？其实不是哦，他们两个都是用 Optimistic Roll Up， 这也是为什么呢？这两条链的这个官方桥呢，都花这么多时间。Arbitrum 跨到这个以太坊，大约也是要1天设置到1个礼拜。然后 Optimism 也是一样，所以大部分人使用的方式呢是直接透过交易所，因为对于交易所来讲，你传过去，他那边已经有币了，所以他不需要再去证明这件事情。那以 Optimism 来讲的话呢，提过去的时间比较快，因为呢，它就是认定说你做的这个事情是正确的，但是 Arbitrum 就会久一点。但是其实我觉得两者呢都很慢。像我那天在 Arbitrum 上面呢，想要从以太坊领一些币过去，原本是它官方桥就写30分钟，结果它花了3个小时才到。后来呢，我直接从币安提，只花了5分钟。所以在这边桥还是有很多选择，而且这个网站哦，它也有给你现在比较有名的一些桥，包括像是 Polygon、Polygon Plasma、
Ronan Bridge 这些其实都不同的桥。那我当然还是比较推荐使用官方桥，我未来也会专门推荐一些可以用的官方桥，像是 Arbitrum 的 Bridge 之类的，但是也有一些是聚合桥，包括像是 Stargate 啊 Multicoin 这类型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Layer 2现在有哪些方案哦。其中最有名的当然就是 Arbitrum 了。Arbitrum 过去的这个交易量也是非常大的，我们可以从 DeFi Llama 这边来看哦。Arbitrum 的交易已经超越了 BSC BSC 算是第一层协议，那 Arbitrum 是第二层。Arbitrum 过去20小时交易量是2亿700万美金 ，BSC 是1亿9200万美金。过去7天呢有20亿美金的交易量，锁仓量现在在11亿美金，那仅次于像 PSC 跟这个 Polygon 哦。但是呢 Arbitrum 呢因为还没有发代币，所以呢吸引到非常多人去它上面撸空头，而且也出现了各种方式去撸哦，包括呢使用不同种的钱包这个交易的金额不一样，然后呢在上面待的时间。那我们之前有教过大家如何在 Optimism 还有 ZK Sync 上撸空头，大家都可以去看哦。这一集很好看4个月前拍的 ZK Sync 终极指南。我近期也会拍一个新的，因为 ZK Sync 呢现在它的这个 Light Node 呢锁仓量越来越大了。这边我们就来看到第7名就是 ZK Sync 哦，它现在的锁仓量是6366万美金，然后它使用的是 ZK Roll Up ZK Roll Up 呢就是零知识 Roll Up 概念就是说呢，你寄币给对方其实没有办法知道你是谁，当然知道说是这个人寄，有点像是我们在想说以太坊寄币以太坊 A 寄到 B， 你看地址你也不知道他是谁嘛，但是呢知道地址其实就知道是谁，因为你可能跟币安交互这些的，那这就有点不符合所谓的这种sovereignty 因为呢我们其实很多这些交易应该要足够匿名性，很多人觉得匿名应该是做坏事哦，当然这不是哦，就匿名其实非常非常重要，就保护自己，尤其在现在的这个 Web3 的网际网络世界里面。好，那其他可以撸空头的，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Arbitrum 跟这个ZK Sync 以外呢，它还有一些其他的，包括像是 Arbitrum Nova。最近也有一些人讲说 Nova 呢，其实跟 Arbitrum One 又有点不一样，而且它的做法也是不一样。它是一个 Optimistic Chain， 包括我们现在看到的 Coinbase 所发的这个链呢，是用这个 Optimistic Stack 所做的。所以说它的这条链一样也是用以太坊做支付，可是这个上面呢只有一个 sequencer， 就是 Coinbase 自己。所以说 Coinbase 上面呢是可以透过 Chase Base 这条链呢赚取这个盈利的，因为只要有人在上面开发产品，然后上面有交易就可以赚取哦。这就是其中一个。再来呢就是 Aztec 跟 Starknet 这两个呢也是可以去尝试去撸的，然后呢也有它专属的这个零知识证明的方式，但是呢他们两家要做到的这个 verifier 呢都非常不一样。这一样大家可以去看我们之前的影片，如果有些这些关键词不知道的话，因为其实大家要把这个验证的方式做好，很多地方呢是还在很基础的地方，尤其是呢随着现在以太坊 Layer 2的广泛运用我还记得早在18年19年大家提议出这个 Layer 2， 因为 Layer 2这个概念其实是2017年Vitalik 跟好像是 Charlie Poon 还是谁不是 Charlie Poon 我忘记他叫什么名字了 Joseph Poon 了，他们一起那个推出这个概念的，然后当时想要建立在比特币上面就是 Lightning Network， 这也还在，然后还有像 Plasma。那主要呢那时候大家就觉得哇这个其实太多摩擦根本不会有人想上来用，但是你看事实证明只要你有可能有挖空头有这些诱因就会有很多人想上来用。好，另外一点这个工具还能做什么，除了看到有什么链以外呢，你还可以看到现在的锁仓量平均现在每秒可以做多少笔的交易，然后过去30天有多少笔交易，然后它的用途是什么，然后它的技术这些都可以让你很快速的知道说现在 Layer 2还有哪一些。另外呢这边有一些 breakdown 呢，就是告诉你说这个公链呢它上面的这个资金大概是哪一些还有呢它的这个领取的这个时间跟它的这个桥的规则，这每一个上面都会介绍，然后简单的介绍这条链的运作方式。
如果不懂的话，说实在，现在 Google 翻译跟这个 ChatGPT 都非常容易哦，可以自己把它拿去翻译，就很明确的方式解释哦。所以我觉得这工具非常好用。像我刚刚想到 ZK Sync 就会忘记 Verify 的规则，那我马上点进这里，我就可以快速的去了解它的规则是什么。然后呢，你看这边它有讲到 Verifier， 然后这边是可以升级的，所以这些东西就让我很快速的可以去理解这条公链是什么，也让我呢可以在事后想要去做撸空头动作呢，或者去做一些分析，可以更好的去理解。比如说 ZK Sync 其实现在的交易量很高，过去3天123万，可是如果你去跟像是这个 Arbitrum 去比的话，就差很多。你看1898万，但是这边也有一些可以竞争的对手哦，包括像是 Aztec 还有像是这个Starknet 哦，就是它的交易量其实都不差。Aztec 好像少很多，这好像有换。你看这边它还写说 A new version of the protocol is available。你看这边它还帮你放惊叹号，告诉你说，有一些新的东西。然后这个也是 Boba 建立在 Optimism 上面。最近还有一个是建在 Cosmos 上面，然后这边你看到这边也会讲说，如果是有这个符号的，是代表是用 StarkX， 用这个符号代表是用 Optimism， 用这个符号代表是 ZK Sync， 所以让你可以快速的去追踪。而且呢，它有一个工具我很喜欢，是它有个 fee 的部分哦。我看一下跑到哪里，对，在这里。它告诉你说，现在 Layer 2谁是这个费用最高的，其实和最低的，其实现在最低的是 Loopring， 但是说实在，我觉得用它没什么意义。Arbitrum 其实就够好用了。然后呢，但是不代表说没有机会去撸空头，没有错。而且它还有一些其他工具，包括可以看现在哪些协议赚最多，这些我之后会再来介绍各式各样的工具哦。但是这些工具都会帮助你在交易上面做更好的决定。好，最后我想提醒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如果你不懂的话，就绝对不要碰。今天讲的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 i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it, please don't touch it. Anything said today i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记得回答问题，然后来抽奖。我们下一期见，拜拜，拜拜。然后，如果你今天在 YouTube 上看的话，请帮我订阅，然后把小铃铛点开，你就不会错过下一集。谢谢这扩穿这。如果你觉得今天的直播你有学到新的东西，也帮我把影片给分享出去。区块链的每日直播是每周一、每周三、每周五呢都会讲最新的区块链新闻，然后各种加密货币跟去中心化金融 DeFi。我们明天见，拜拜。